如果美丽真的有罪的话，那朱迪福斯特一定早就牢底坐穿了。1981年3月30日，时任美国总统里根在华盛顿希尔顿酒店的门口被枪手连开6枪，其中一颗 5.6 毫米的子弹打碎了他的肋骨，刺穿了肺部，差点就要改写美国历史。随后 FBI 调查发现，这名叫辛克利的刺客来头不小，他的老爸不仅是石油大亨，还是布什家族的金主之一。而当时所有人都不解辛克利的作案动机到底是什么的时候， FBI 从他家搜出一封还没有寄出的情书，写道：朱迪福斯特，我这么做的原因只是为了给你留下深刻印象。辛克利对朱迪福斯特的爱慕已经到了疯狂的地步，他不仅把朱迪出演过的电影看了一遍又一遍，甚至通过关系进入耶鲁大学成为朱迪的同学。而刺杀总统只是因为他想效仿朱迪出演的电影出租车司机里面的剧情。尽管里根总统在 ICU 里面抢救了48小时，还有4名亲信受了重伤，但石油大亨动用超能力请来了顶级律师团队为儿子辩护，辛克利最终被鉴定为精神问题，无需承担暗杀罪名。非常直观的示范了一遍什么叫做当金钱站起来说话的时候，真理都要沉默。那颗子弹不仅打伤了美国总统，更是打穿了当时美国的司法漏洞。不过讽刺的是，奈何辛克利有这种通天手段，却还是拨动不了朱迪的心弦。那么朱迪福斯特究竟有什么魔力，让超级富二代不惜为他刺杀总统，只为求一个关注？朱迪1962年出生时父母已经分开，他跟着在影视公司当顾问的妈妈长大，因此他3岁就开始拍电影，8岁拍广告，成为了好莱坞有名的童星。3岁的朱迪已经开始对书本痴迷，11岁能说一口流利的法语，14岁参加法国戛纳电影节时，会多国语言的他就已经给导演和男主角当翻译，让法国媒体都赞叹到一位天才美国女演员诞生了。而也是14岁那年，他出演的出租车司机就已经获得了奥斯卡最佳女配角提名。娱乐圈有数不清的童星沉溺于花花世界自甘堕落的故事，但朱迪却是那个能打破天才童星魔咒的人。在拍戏的时候，他除了读剧本以外，他还肯学术论文，以至于18岁时他就因为专业水平过硬，获得了常青藤联盟几乎所有学校的录取。但人们不禁为他感到惋惜，毕竟很多女星的花期并不长，身边的人也劝他趁年轻好好当个演员捞金吧。但以全优成绩在耶鲁毕业的朱迪反而对电影有了更深刻的理解，他用实力证明了什么叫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风口都要停下来等他。27岁时朱迪拍摄的暴杰梨花就直接带走了61届奥斯卡最佳女主角奖，让那些当年对他失望的人瞠目结舌。而当年沉默的羔羊原定的女主角因为看了剧本觉得太血腥暴力就不想拍了，而早就把原著翻烂的朱迪知道以后亲自飞到纽约向导演毛遂自荐。当导演看到一位能背诵原著的朱迪时，导演才明白真正的女主角来了。朱迪在沉默的羔羊里扮演的女警斯塔林不仅勇敢地为自己杀出一个黎明，她的女警形象也深入人心，最终影片在奥斯卡横扫5项大奖，朱迪也成为了奥斯卡近半世纪以来第一位30岁前捧走2座小金人的女演员。她曾说，我不能想象自己守着一个男人一栋房子终此一生的结局。因此朱迪出演过的电影几乎都是关注社会对女性的恶意和不公之余，他还当起了导演制片人。而近些年的朱迪已经多了些许白发，但依然攻气十足。当他再次重新回到人们的视野时，又是带着一堆他执导的作品屡创新高，例如黑镜第四季8.4分，环形物语8.5分，纸牌屋第二季9.2分。在当导演期间，朱迪的好友小罗伯特唐尼正深陷毒瘾，朱迪除了忙着拍戏还要写信劝诫唐尼。据说后来朱迪还找了几个硬汉连夜把唐尼绑去了戒毒所，而也正是朱迪的坚持，这才有了后面的钢铁侠。长红40余载的朱迪除了是知名演员还是导演和制片人的他，赢得了好莱坞和媒体们的全体尊重。沉默的羔羊播出25年后，疯狂动物城里的女兔子警官也正是以朱迪命名，却致敬朱迪和那些不向黑暗低头的女性。2013年，当朱迪荣获金球终身成就奖时，给他颁奖的也正是他当年在毒品手里拉回来的钢铁侠小罗伯特唐尼。 Well, I may never be up on the stage again, on any stage for that matter. Change, gotta love it. I will continue to tell stories, to move people by being moved, the greatest job in the world. It's just that from now on, I may be holding a different talking stick, and maybe it won't be as sparkly, maybe it won't open on 3,000 screens, maybe it will be so quiet and delicate that only dogs can hear it whistle.But it will be my writing on the wall. Jodie Foster was here. I still am. And I want to be seen. Thank you, all of you, for the company. Here's to the next 50 years.